変身。年末了，买点自己想要的不过分吧？原本想录这一盒的，结果你们看，我买少了一半，现在只有上半身，下半身还在快递，我真的服了。包括这一盒在内的三盒东西都是在澳门街头买的，所以才会买少了一盒。我们只好玩这一盒了。哎，原本想录大电神的，真的服了。这个 DX 的帝王石挺酷的，所以真的很想买一个。能在街头遇到也就是缘分了，所以没忍住买的。这个包装真的超酷的，而且超复古的，我真的好戳我叉 P。背后是什么类似玩法说明的东西？展开，连成一条线。原本是有绳子绑住的，当初在澳门没忍住就给拆了，所以没有绳子绑住了。有一张说明书，延长带。我这么细的腰肯定是用不上这个延长带的，虽然说带上更舒服罢了。亮闪闪的全电镀啊，全电镀，我们可能下辈子都见不到万代出一个全电镀的玩具了。这个东西刮花了，绝对会超级心疼的，包括这里。对了，这里要3节5号电池，也有映射假面骑士 Black 的花纹。三个按钮开关，三个档位，还原当年玩具的版本，还有一个全新的版本，还有关闭。打开吧，朴实无华的开机。这个按钮按下一次，它会进行语音识别，如果识别到有 Black 在变身的话，它就会跟着变身。我没有电视机，所以我就不演示了。长按还有一个功能，我一会再介绍。按下红色按钮，按下红色，长按，长按。两种，这个模式就结束了。B 档位，简单试一下功能。是没有变化的。变身比较不一样。都差不多，变身多几次，音效会不一样。多变身几次会有摩拳擦掌的声音。最后试一下这个语音识别。很信，还是挺灵敏的，一喊它就变身了。Lida Punch。Lidar Kick，什么 Lidar Dance 肯定是不行的。什么情况？还有两句我实在是不会读，所以就不演示了，你们去看猜歌的视频吧。
这里是后期的白板412，这个弱智他肯定不知道自己漏了很多音效吧。这期简单的水视频就结束了，一会儿我去把龙虎之旗的套装给拍了，我们下期再见吧。